这个男孩是个流浪儿，每天活跃在火车站，靠着偷窃为生。铁轨上不知谁遗落了钥匙，男孩跳下站台去捡钥匙，谁知铁轨却开始剧烈晃动，原来是火车要进站了。乘务员猛按刹车，却止不住火车势头，呼啸着朝男孩撞来。男孩从床上惊醒，还好刚才只是噩梦，他下意识掀开衣服，身体竟然变成机械构造，无数齿轮向他袭来，将他彻底变成了机器人。这下男孩彻底醒了，他不是机器人，而是修理机器人的机械师，名字叫雨果，是个孤儿，父亲在火灾中不幸离世，只留下一个机器人和他作伴。这个机器人是父亲从博物馆的废品间里逃回来的，构造相当精妙，但是由于年久未失，而且缺乏最重要的开启钥匙，机器人始终无法运转。雨果每天日思夜想的就是可以修好机器人。父亲去世后，雨果不愿去孤儿院，于是他跟随在火车站工作的叔叔住进了火车站的钟楼。钟楼对面有一家玩具店，雨果经常会过去偷些小零件。这天趁着店主白发叔打盹的时候，雨果又跑去偷机械小鼠，不料却被白发叔逮个正着。白发叔逼他掏出口袋里的东西，除了一堆小零件，还有一本画满机械的小册子，那是父亲留给他的。白发叔看到册子，却认定这是雨果偷来的，将册子没收了过去。雨果不能放弃父亲的遗物，一路尾随白发叔来到对方住所。白发叔有个孙女小一，雨果将她叫出屋外，还请求她帮自己取回册子。小一听说册子里藏着秘密，答应会帮她保护册子。第二天，雨果再次找上白发叔，向他讨要册子，白发叔却交给他一个手帕，里面包着被烧毁的册子。雨果伤心地跑向街头，不巧却撞见小一，小一给他擦干眼泪，还告诉他册子并没有被烧毁，是白发叔故意在骗他。雨果得知真相后重振旗鼓，再次找上了白发叔。这次白发叔没有赶走他，而是交给他机械小鼠，让雨果把他修好。雨果精通机械，很快便修好小鼠。白发叔见雨果天赋非凡，决定收他为徒，还答应他工作做好了就把册子还他。就这样，雨果开始在白发叔店里工作，他和小一也成了很好的朋友。小一说白发叔不让他看电影，他长这么大还没有看过一回电影，于是雨果便带着他溜进电影院看了一回电影。影院里正在放映经典默片《安全至下》，小一正看得津津有味，老板却突然过来将两人赶出了影院。电影看不成，两人只好打道回府。火车站人流太多，小一不慎摔倒在地，眼看就要惨遭踩踏，幸好雨果及时将他拉了起来，这一拉将小一的挂坠也拉了出来。雨果仔细打量了一番，这个挂坠正是自己需要的钥匙，于是他带着小一来到了自己的小窝。机器人背后有一道新型钥匙孔，雨果将钥匙插入小孔，很快机器人开始了运转。只见他拖着笔在纸上画下了一幅图画，画完后还在纸上写下了白发叔的名字，两人对此十分困惑，于是带着图画来到了小姨家。白发叔还在店里，只有小姨奶奶卷发婶在家。雨果将图画递给他，卷发婶看完后十分吃惊。几人正聊着的时候，屋外传来白发叔声音，卷发婶赶紧将雨果藏了起来，还叮嘱他千万不要让白发叔看到图画。两人躲在一间卧室，被衣橱上头的柜子吸引。小一取出里面的箱子，不料椅子却突然折断，箱子被摔在地上，一张张图画从箱中飘出，其中有一张竟然和机器人画的一模一样。白发叔听到动静进来了房间，他捡起地上的图画拼命将它撕烂，看上去是触动了伤心往事。雨果被白发叔的反应弄得很懵，于是和小一过来图书馆查资料，机器人画的图画似乎和某部电影有关。两人打开电影资料书，首先看到的便是火车进站，这是影史上第一部公映的电影，当年在咖啡馆放映时吓得观众纷纷抱头躲避。接着还有工厂大门、火车大劫案、党同伐异、将军号、卓别林，当然还有机器人画的那幅月球旅行记。这部电影是影史上第一部科幻片，它的作者是大名鼎鼎的乔治·梅里爱，也就是本片的白发叔。书上记载梅里爱已经去世了，但是小一知道梅里爱并没有死，他每天都和自己生活在一起。电影书的作者是梅里爱的影迷，他在很小的时候曾经和哥哥进入梅里爱的摄影棚，在那里亲眼目睹了电影的奇迹。后来据说梅里爱在战争中死去，于是影迷开始收藏梅里爱的遗物，其中就包括仅剩的一卷胶片。
为了帮白发叔重新振作，两个熊孩子一合计，决定请影迷去家里放映胶片。影迷一眼就认出卷发婶，她曾经是一位明星，出演了很多美里爱的电影。听说丈夫的电影被保存，卷发婶也是十分兴奋，想一睹当年风采。影迷将胶卷放入放映机，开始手动放映电影。放映的片子正是赫赫有名的《月球旅行记》。当时的胶片还是黑白的，为了让影片获得色彩，梅里爱用画笔一帧一帧给胶片涂上了颜色。客厅的放映很快引来了白发叔，看着熟悉的电影，他想起了自己辉煌的过往。白发叔曾经是一位魔术师，喜欢各种新奇的机械发明，雨果的机器人就是他创造的。一个偶然的机会，他在咖啡馆看到了新生的电影。那时的电影还只是被当作一个记录工具，但是想象力十足的白发叔一眼就看到了电影的潜力。他自己组装了一台摄影机，并将摄影场地移到了摄影棚。在摄影棚里，他可以实现种种奇思异想。这些奇思异想就是最早的电影特效。他的电影事业原本一帆风顺，但是一战的炮火中断了他的事业。年轻人纷纷踏上战场，没有人再来看片。白发叔的制片厂很快破产，胶片被化学公司买去，做成了一双双高跟鞋。白发叔痛心疾首，他烧掉所有的道具，在车站开了那家玩具店。雨果听完白发叔的回忆，明白了老人的伤感，他想起家里的机器人，那可能是白发叔仅剩的遗物。为了让白发叔开心，雨果决定将机器人还给他。然而刚回到车站，就被巡警当作小偷抓了起来。巡警将雨果关进牢房，却被他用万能钥匙打开。雨果逃进钟楼之中，巡警也跟着追了进来。眼看警犬越来越近，雨果只好爬出窗外，将自己吊在钟表上。钟表齿轮发生滑动，雨果险些跌落下去，还好及时踩住墙沿，这才没有落下。等到巡警离开后，雨果再次爬进钟楼，拿到了家里的机器人。他抱着机器人朝小姨家赶去，不料却再次遭遇巡警阻击，机器人也掉落在铁轨上面。火车轰鸣声已经近在咫尺，雨果顾不上许多，跳下站台捡起了机器人，眼看就要被火车撞到，还好巡警及时将他拉了出来。巡警拉着他，想要将他送去孤儿院。此时白发叔也赶来车站，救下了雨果。雨果将机器人还给白发叔，老人看着怀中的旧物，不禁感慨万千，没想到旧物可以失而复得，自己的电影也被人保存了下来。为了感谢这些影迷朋友，白发叔再次登上舞台，上演了最后一次演出。